一定要选最好的 PRP 学校，跟最牛的老师学，就得学最高端的课程，什么负载均衡啊、主从数据库啊、动静分离啊，能学的都给他学了。这从熊连出去工作了，看到主管甭管有事没事都跟人家说 The project is so easy， 倍儿有面子。什么是 PRP 大牛范？ PRP 大牛范就是买什么东西都买两个，不买一个，买豆浆喝一碗倒一碗，就这么有个性。我们做程序员的口号就是不求最好，但求不报错。大家好，上节课呢咱们介绍了两个模块，一个是用户组模块，一个是用户模块，只是让大家了解一下一个开发过程和流程中的模块开发流程中的一些注意事项。那这节课呢咱们再介绍两个模块，分别是登录模块和后台管理平台模块。这个呢这两个模块其实在前边咱们项目前的准备中咱们已经跟大家介绍过，但是呢一些细节呢还是希望大家了解，特别是权限设置这块。那刚前面咱看到用户管理模块是最后一部分，现在咱看一下后台的平台操作管理中的登录管理和操作界面管理这个模块。那我们来看一下登录，前后台都需要登录。那这里边呢咱们分别介绍一下前后台的一些登录，然后呢和进入之后你通过不同的权限可以管理的一些东西。那登录模块呢后台登录模块管理呢，那就是几个简单的一些操作。登录界面管理平台呢分为菜单、顶向、主菜单和底部一些信息管理。那每个功能介绍呢都比较简单，咱们就不多说了。那我先演示一下这个登录的过程，比如先退出。好，一开始呢用户一进入，在没登录之前后台的任何模块你都是访问不了的。比如说你随便访问一后台的一个模块，比如说 index 的下边的 index， 它都会自动转 login 下边的 index 的。那这里边呢我们看一下，比如说 admin cbfb， 登录进来之后这是后台管理平台，然后上面呢有你用户所在的组都有。然后呢跟因为我是用超级管理员登录的，超级管理员它有所有的权限，所以能看到所有的一些展示。如果是普通用户的话，如果你是普通用户了没有这么多权限的话是不让进来的。那看看咱们怎么设置。首先我们来了解一下这个程序设计中的登录结构。看一下模块、功能、程序结构，我们看一下这些类图的一些分布。在做登录模块的时候，这个登录模块一定要绕过这个自动继承的模块，然后继承 action。 因为咱们这个登录的权限设置是在这个 common 里边设置的，如果让登录模块也继承这个 common 里边限制没登录是不能继承的，所以你在没登录之前你连这个登录模块你都是访问不到的，所以呢会造成死循环。所以咱们就需要将登录模块继承上一级的授权是在这里边写就可以了。那我们来看一下在咱们程序里边，首先呢我们先看一下这个后台的登录模块控制器里边的 login， 这是登录模块。登录模块呢我们这里边只有这么几个操作，你看一下显示登录界面的操作，登录界面的操作，然后处理登录的登录界面这块添加完之后，这块是处理登录，然后这块是退出的操作，然后这块是验证，当然验证属于 model， 尽量写到 model 里边去。这是也是举了一个反例，什么呢？咱们前面说过在控制器里边别写私有方法，也别有构造方法，也别有吸构方法，也别有函数，也别有参数，也别有返回值。那这些呢都是咱们写控制器流程需要注意一些东西，但是可不可以写呢？刚才说那些都可以写。像这个处理的过程，业务模型的一些处理属于 model， 那尽量写到 model 里就好了。但是呢咱为了懒得进 model 就可以在这里边去设置一些东西。然后这块是输出一个验证码的操作，因为登录界面有验证码，所以呢我们看一下，首先看一下登录界面，通过它调用 display， 登录界面不需要调试模式，很简单，页面就用 debug 给关掉了。那我们看一下它找的视图是全省下边的
Login 这个模块里边就一个模板，就是登录界面的模板。看这里边，因为登录界面呢还没登录进去，所以呢咱们不用调那个头和尾的模板，这里边单独有一个头部信息，那里边需要加载的一些东西呢，比如说就是需要加载一个布局的一个样式。然后这里边点击的时候，这条语句很有用，也就是默认让什么，让这个表单的用户名先获取焦点。你要是不写这条语句的话，就是一刷新页面，它表单不会说就在第一个焦点上，所以通过这个去指定。然后有用户名，有用户密码，有验证码，然后呢登录系统，它会提交到哪儿呢？一点登录会提交到这个里边，那重点就在这个里边呢。那看这里边，首先我们调用，这是在 model 里，如果写在 model 里边，我们直接调用 model 就可以了。但是我现在写的私有方法，所以在这块调用了一个这个方法，看到了吗？这个最好写 model 里边。再提醒大家一下，然后登录的时候，因为咱们需要有不同用户有不同的权限，所以跟前边咱们在项目前咱们讲过一个登录模块，和那个有所不同。不同在哪儿呢？你看，我也是先去找用户，根据什么去找？根据用户名和用户密码到数据库去查询。如果用户名和用户密码这个条件存在的情况，用正确的用户名和正确的密码，那我们就能找到一条数组，那它就这个数组就能当真值。当然了，这里边我还加了 display 等于零，因为是一的话就是禁用用户，零的话就是不禁用户，所以呢我们这里边要找不光是这个用户名和密码对应上的，还要保证它不是禁用的用户，所以咱们用三个条件，因为禁用的用户也是登录不了的。比如说现在我用户管理这块我添加一个用户，比如说它是一个我让它是一个网站编辑的，比如说添加一个用户，比如说李四，那它的邮箱是李四 cherry， 比如说 broprp.com。 现在它不是禁用用户，那我添加一下，默认密码是 broprp， 那比如说我给你再写一下 broprp 这块 broprp， 你看啊，登录一下，然后退出，然后确定我用李四密码 broprp， 然后empw 登录进来。这不是禁用用户，你看是李四，它是网站编辑的权限，就可以看到。当然如果我这个用户把它，你看用户管理，它没有用户管理权限是不可以的。比如我退出，用管理员把它禁用，用 admin ui8i 登录，哦忘写验证码了， admin cvqt， 错了错了，cvqt，VCI 登录后台用户管理。你看一下，我添加一下是编辑一下用户，刚才咱们是李四的用户，查一下李四的用户，搜索这个，我修改的时候，如果这个用户是禁用的，因为每个用户都可以进入，不管他在哪个组里边了，所以禁用用户呢，而不是针对组的，不是禁整个组的，而是禁单独个用户。看一下，然后我退出，我再用李四登录，李四 broprp c7dv 登录，用户登录失败，就会进不去了，已经被禁用的用户了。所以这里边我们写的这个需要三个条件，需要按用户正确的用户名密码，而且还得是不是禁用的才能找到用户。那找到用户的时候，不要急于把它加到 session 里边，那通过我们既然已经找到用户了，这个用户里边就有一个组 ID， 因为它的权限是存到组里边的，所以呢根据 var 条件 ID 就是到组里边，通过 ID 用户查出这个用户组，然后通过这个条件再找，通过组里边把组的信息找到，它所在的组名啊，组的描述啊，然后用户的权，用户管理权限外部编辑权限，文章管理权限，还有是发布文章的权限，发送评论的权限，和发送站内信的权限，都拿出来放到组里边，然后将用户这些信息，用户名啊，用户是否禁用啊，和用户组的信息
这两个信息拿到，用这个数组合并，合并成一个数组，合并成一个数组。那这一个数组里边既有用户的信息，还有这用户所在组的信息，包括这个用户的权益信息。然后判断，如果你有用户编辑的权限，有网站编辑权限，或者文章管理权限，因为这三个权限都是在后台的，因为现在咱写的是后台登录，如果你有这三个的任何一个权限都可以让你上后台。如果你这三个权限中一个都没有，那你后台就算是前面都成功了，但是你没有这些权限也不让你登录。所以有后边这些权限中的一个，就把你的所有的用户信息，包括你所在的组的组的信息放到session里边，然后设置一个 Ads Login 后台登录的一个标记。那这块为什么做一个 Login 等于1的标记呢？那我们看一下，因为假如说我退出一下，后退到前台一下，你看啊 index.php 在前台登录的用户 admin 可以前台登录，看一下登录成功。但是前台用户如果我转到后台登录后台，你看后台得重新登录。而在后台登录的用户，你看一下 5SU3， 然后我可以到网站的首页，你看登录前台也是 admin 登录的。所以呢，比如说刚才没退出，假如说我前台退出一下，你看啊，我前台退出一下，这是后台进入的，因为是管理员，好多网站都是这样的设置 NUKQ。 你看后台登录，我现在再回到首页，前台还是登录的，能到它的前台的一些个人空间，到前台的个人空间，前台空间里也有链接，直接再返回到后台。所以呢，目的是让后台登录的用户可以直接到前台不用登录，而前台登录的用户如果你转到后台必须得登录一下。所以呢，我们在这里边这用两个标记什么意思呢？如果是后台登录用这个一标记，就证明能登录后台，然后前台登录用这个标记 login。 如果在前台写登录的时候，你只写 as login 等于1就行，不用写这个，所以它就不能登录后台。因为它判断 as login 这个存session里边有这个存在的时候，等于1的时候才是后台登录，这个存在的时候才是前台登录。而我两个标记在这一起写，让它前后台都能登录。如果登录成功的话，转到后台首页；否则的话，如果是没有权限的话，那就是判断成功了，但是权限不足。那如果上面没取出成功，就是登录失败。所以这是一个后台登录的一个处理过程。当然了，有可能说系统很复杂的话，登录的限制也很复杂。针对咱们的系统呢，简单的一些登录设置就是这样的一个思路。所以大家可以根据这个思路进行一些扩展。然后登录信息，这些信息都有了，所以在session里边保存什么信息，你要注意到，既有用户本身信息，又有组的信息。比如说，你看有组的信息在这里边，我们就有组的，这有用户的。你看这个用户，他有这个用户能干嘛？你看，因为组描述的时候，他的权限咱们有个组描述，在用户管理里边编辑组的时候，你看超级管理员、超级管理员用户组，该用户组可具有全部的权限。你看鼠标就放在用户名上，是不是就是这个提示信息？就是这个提示信息用个 title 去做的，然后超级管理员。当然你把这链接这个 title 放在这两个哪个上面都行，只要你一看就知道它有什么权限。这是这个登录的。那这个登录之后验证在哪验证呢？在这个地方，我们说设置权限咱们都在这个里边设置了，这里边有个 INET 方法，所以我们找到控制器里边的，看 common 里边有个上面的 INET， 这也是咱们设置权限的重要的地方。因为咱们的系统比较小，没有让我没有给你让用户设置什么动态去添加权限，比如说后期再添加一些模块，然后你直接用复选框选择就可以添加什么权限，没有那么做。那么做呢，咱们好多框架里边都支持 RBAC， 因为你要是RBAC 其实需要建很多表，有可能更麻烦。如果你在开发阶段呢，你自己在这里边添代码就行了。那第一个呢，就是咱们后边配合安装的时候暂时你不用看它。然后这条语句你可以看一下，刚才他说那标记，如果这个标记怎么的有这个变量不存在，或者session里边等一，就是这个先看里边这块啊，如果这个 as login 存在或者 login 等一，这是表示登录的。那前面整体加个叹号就变成什么呢？就是
不登录的。没登录的话，因为任何模块只要是继承自动继承它的，都要经过这儿，经过这儿都要判断登没登录成功。如果后台没有登录的，那不管是你访问哪个模块，它都会直接调就是自动跑到登录模块的 index 下边。然后下边就是权限判断，因为呢不同用户有不同的权限，所以呢我们在这块你看一下啊，你访问任何模块的时候，比如说这是 web 编辑权限，就网站编辑网站管理的权限，那具有网站管理权限它能操作哪些模块呢？你看有基本设置模块，友情链接模块，相册模块，图片模块，栏目模块和公告模块。然后呢咱们说了，在咱框架里边有个 M 有个 A，M 呢是你访问的模块， A 是你访问的哪个操作。所以呢当前你访问的这个模块，访问的模块是不是这里边的其中一个，如果你访问的模块在这个数组里边，也就是这里边的其中一个，并且呢你这个当前的用户，也就是把用户的所有信息不存在 session 里了吗， web 权利权限还不等一的情况下，你在这些模块中，但是呢你没有这个权限，那么就说并且这两个是并且条件，那你就权限不足，你不是网站编辑，不能操作这些模块。所以呢你如果不是网站编辑的话，你访问的模块是这些名称，但是你就数组里边存在那个你所在的组的权限这个不等一的情况下，你就不能操作这个。如果你是文章操作的权限，那文章操作包括可能片子操作，如果你现在的模块属于这两模块，但是你没有这个文章编辑权限，那你的权限也是不足的，也会直接转到首页。如果你用户和用户组，如果你操作的模块属于用户模块，就是咱上节课讲的用户模块和用户组模块，如果是其中的一个，但是呢你也没有这个权限，那操作不足。所以通过这个方法，你可以设置任何的你能操作的模块和不能操作模块都可以这么做。当然我这块只是操作到模块，咱们还有大陆下方 get 里边有个 A， 是你是具体的哪个操作，比如说咱们能控制在哪个模块，哪个用户可以操作，哪个不能操作。你还可以控制到这个模块下边的，比如用户模块你只能添加和修改，你或者查看，你不能删除，那都可以判断，只要咱们在用 $get 里边的 A 判断就可以了。所以这块是应在登录模块的时候都要经过这里边，不仅限制你登录了，而且登录之后你有什么权限都可以在这设置。而传统的开发那种混编的过程化模式，你需要在每个脚本都设置，因为咱们是统一的一个入口文件。既然是统一的一个入口文件，所以呢咱们统一的入口文件只要在一个地方限制就可以了，这是登录模块。那登录进来之后，咱们说了就是默认显示首页这个部分，这个部分。然后你还可以退出，前台有退出，后台有退出，是一个公用部分，所以把公用的退出处理我写到了 model 里边，也就是在这块能让前后台共用。在哪呢？比如说用户 user 这个里边，这里边方法不多，就一个退出。退出需要几大步，第一部分把整个 session 全清空，然后把客户端基于 cookie 的那个 cookie 里边 session ID 清空，然后再把服务器端保存的 session 的文件及文件中所有信息全部删掉销毁吗？然后这是 model 前后台的一个操作呢，是在这里边调用，看把用户名起出来，然后调用 model 退出，退出之后然后提示你已经退出成功再见就行了，把验证也可以移到那个 model 里边，这样到前后台都可以用。在登录界面里边需要有一个正则验证放到这里边，那这里边就是登录的时候，因为登录模块它是不是往数据库添加，也不是往数据库中修改，所以数据表是没有变化的，没有变化就不能走自动验证，不能走自动验证，所以在这块写了一个验证。你完全可以把这个写到刚才能看到这个里边，完全把它可以写到这个里边，因为我这工具不能剪切，所以先复制再删除，然后我们粘过来，然后这里边你就不用写私有方法了，写在这块，那写在这个地方，然后同样我们可以在哪儿啊，在这个地方调用 model 就可以了。而且呢这块不需要跟表有关系，所以呢那你可以写一个方法都可以，不用去
写到 model 里边，只有跟表操作写到 model 里边去。所以这里边你都可以去详细的自己去一些设置啊，我这也就不改了，因为还留着以后做教学使用的，这是一个反例啊。所以这是登录模块进去之后，那进去之后呢，我们就是一个管理平台了。那我们再看一下管理平台，这个管理平台呢一共分成了是四部分，上边呢就是一个头部，头部呢展示的就是一个管理平台的名称，然后呢转到首页的链接和退出的链接，包括是当前登录的是哪个用户和用户组。因为咱们这个项目教学项目比较小，因为太多的话教学项目有可能咱们的学员就看不过来了，所以呢我没有将设置太多的频道。如果频道比较多的话，你可以在顶部需要一些什么频道的一些链接，而这个比较少，所以我全放到这部分了，一共就三个频道嘛，所以这是菜单的部分。然后这边呢是操作的部分，每个菜单具体的操作项都在右半部分，每个具体的操作项都在右半部分。那默认一般的呢我们都要首页显示，你比如说你做一些管理系统，那默认的首页呢就是你公司最关心的一些信息。如果你给别人做的产品，那一般都是产品介绍，那咱们现在就是产品，所以这块就是一些产品的介绍，在这个主体部分的一个首页介绍，然后细说 PHP 是什么等等等等，然后系统咱们这系统的特点有什么什么，下边又放了一些咱们书的一些第一版的一个图片。然后下边呢就是一些快速操作，因为东西比较少，比如说你不同菜单点直接我想查看有多少篇文章在这儿呢，直接我想看有多少幻灯片，直接我想看有多少个栏目，直接想看有多少个图片，有多少个链接，友情链接，多少个公告，有多少个用户都可以。而这个菜单显示的呢，那不同登录权限的，只有它有权限的才有对应的菜单，没权限的是没有菜单的。比如说我前边用了一个比如说编辑用户，刚才咱们有一个李四，来修改一下，他被禁用了，我们把它开启一下修改，然后我们退出。你看我们再用李四登录一下，你看李四 BROPHP 然后 DJ82 登录，好，登录进来。你看一下，它只能管理的是栏目、图片、友情链接和公告，它属于网站编辑嘛，所以这下边显示四个。那你看常规管理它可以，公告可以，友情链接可以，内容管理它只有相册、图片，这个没有文章管理权限，所以下边呢就没显示文章，没有用户管理权限，它也没有用户，它只是一个网站编辑，它具有的权限你看一下，可以完成什么系统设置、公告管理、友情链接管理、相册和图片的管理。所以它既然是四个请求，那它的控制器里边就四个操作，而且后台首页是用户一进来第一个显示的，所以一般的后台首页都用 index 的模块来操作，那首页就是 index 的操作。所以呢我们来具体看一下这几个它的模块的一些关系。首先呢我们先看一下控制器里边使用的就是这个 index 的模块去处理的，它包含有，因为它都不需要调试模式，只有这个主区域需要调试模式，所以呢我们没关闭这个 debug。 上面呢这是后台的一个界面，顶部的菜单，顶部然后菜单项和主区域，下边是底部，而底部呢这里边咱们需要在这里边显示栏目多少个，图片多少个，友情链接多少个，公告多少个，后边有个个数，所以呢我这块直接就是这块有了。你看如果有文章管理的权限，那就是显示分配文章管理的一些个数，如果有网站编辑的，那显示编辑的一些个数，如果是用户管理的话显示用户的个数，那当然这块没有显示用户组，所以对不同的权限有不同的输出。如果你没有这个 session 里，因为登录之后就把用户信息放到 session 里边去了，所以这块做一个判断，只有这个底部这块输出了，其他的呢我们都根据不同操作去设置。那先看一下这里边的视图里边后台平台的界面的最主要是模板。你看啊，那首先全在 index 的下边， index 走在这下边有这么几个模板，你看啊，底部的、顶部的，然后呢主界面的、主区域的、菜单项，那这个是主模板，就是主结构，咱们用一个 frame set， 你可以用 iframe， 然后用一些表格 DIY 样式来去获取。那这个呢都是 HTML 的一些基础部分，这块咱就不用多说了。那顶部呢请求本模块下的 top，
这是菜单，这是主区，这是底部，然后用一些它本身的限制，比如说这个列呀、啊、多少个呀、啊、这块是60星24底部24上面是64啊等等等等，然后不显示边界啊，边框是零啊，尺寸呢、啊、然后没有滚动条啊等等等等一些设置，然后不能调节尺寸呢、啊、滚动条关这个可以有，只有主区有滚动条等等，其他都不能调节尺寸，就是一个后台界面。然后在顶部菜单里边，这里边也很简单，包含头部和尾部，这是咱上节课介绍过的。然后呢在这块左部分几部分，左部呢只是放了一个 logo 呢在资源下以 image 下边 logo 下边，然后这块放了一个图片，然后是放了一个图片，然后这块 indexed 转向退出，这块就是上面这个这部分图片欢迎你，然后这名称和这个退出显示右部分这一内容，左部放一个 logo， 右部放这些信息，所以就是几个链接而已。所以欢迎您，然后这块 title 用那个描述，就鼠标一放上去显示组的信息，然后这个地方是 session ID， 也就是用户名，显示用户名，一点用户名直接到对用户的个人空间，你看一点直接到李斯的个人空间，因为刚建的用户，所以他还没有任何操作，他的级别是网站编辑，对吧？他还没有粉丝，这种后台。这是顶部的一些操作，然后这块显示它的所在的组名，因为都在 session 里边，所以咱们直接用 smart 的保留变量从 session 里边把这些信息取出来就可以，而没有说咱们说在线从数据库取，因为咱在登录的时候已经把它信息都放到 session 里了，在服务器的单独有一个文件，它不管切换到什么地方都是保存这个用户的数据来跟踪这个用户。然后再来看这顶部，底部呢很简单了，通过不同的权限，你看如果有文章管理的权限，后台是有这个权限才去获取吗？获取的话咱们这块就显示文章多少个，栏目多少个，图片多少个，公告多少个，用户多少个等等等等，这是底部的。底部就是一个快速操作，这块显示一个软件的版本和这个软件开发的公司，当然这是自己开发的了。然后呢后边显示一些快速的操作，一般的这管理软件你可以没有底部，所以有也无所谓，就看你这个软件设置，软件的结构和显示没有什么规范，只是做成大众化的才可以，你做的任何界面都说得过去，没有说啊不符合什么什么国际的什么标准，没有这一说。然后这底部菜单，然后我们再看一下菜单部分，菜单部分呢这里边当然也有权限验证了，上面就是系统管理、内容管理、用户管理的几个链接，通过样式设置了一下这三个链接，然后一点下边对应的变化，这块是当然用 GS 去写的，当然我也可以提交跟 PHP 重新请求，所以这块用 GS 去写了一块，只是先隐藏一点哪个显示，你可以通过链接通过 PHP 设置都可以啊。所以呢系统管理这个前面先判断如果有网站管理权限我们才显示这些东西，否则的话这块其实提示没有权限，如果这块是外部管理，这也是如果外部管理显示这个，如果有文章管理显示这个，这就一个菜单部分几个，再配合样式和 GS 就会出现这种效果。 GS 你看一缩，这是 GS 简单的一判断，如果下边显示就让它说收起来收起来，如果不显示就让它关闭掉。然后主区域呢这个部分呢也很简单，只是默认显示一些数据而已，然后下边这块连续显示几个图书的一个公告，这块是我意味着是简单放在这儿，你可以放一些其他部分的东西，可以放一些其他的东西，你或者不放空着也可以，空着也可以，这无所谓。下边好，这是后台管理平台，那有了这个平台你加链接就可以处理某一个模块，所以大家你可以参考这个结构，然后把你的后台管理平台做出来，其实这个还是要求你样式和 GS 的一些功底的，所以大家对因为这里边所有东西都是避开表格的，那么尽量让你采用标准的
W3C 标准的那个开发模式。所以平台有了这个平台呢，你以后登录和平台基本上是固定的一些套路。所以你在有这个平台管理界面上，你做任何项目的话，都可以前期这些东西都当是完成的，直接加模块去改就行，或者在原有的功能上二次开发，去掉一些模块，加一些新的模块，改一些数据表结构，这就是二次开发，能更快的开发一些项目。如果大家喜欢我这种管理平台的风格，你可以完全拿过去用，都是可以的。我这个呢是这个界面这个风格呢是因为要是书上用的一个项目嘛，所以这个风格我一般都采用灰色的，灰色是万能色，你印出来的打在书上印刷出来的它会差别不大。如果我用一些比较大红大紫大绿的这样的一些颜色，在书上看起来的时候它还是灰色的，但是呢就效果不太好，所以这个能保持印出来之后还是这种颜色，所以这是采用灰色的风格。所以大家喜欢的你完全可以拿去使用。好，这就是我们这节课给大家介绍的两个模块，也是跟因为咱们我没给你手敲，只是给你捋了一下他们各自开发的一些位置，所以你自己学习的时候呢，你要详细的看一代码，把它弄懂，才看成是模式才是你自己的，好吧？好，这节课我们就介绍到这里啊，谢谢大家。人生自古谁无死，来生再学 PAP。孙当作人爵，死一学 PAP。垂死病重惊坐起，今天还要学 PAP。少壮不学 PAP， 老大徒伤悲。落营亲友如相问，就说我在学 PHP。春眠不觉晓，处处学 PHP。在听愿做比翼鸟，在地愿学西修 PHP。众里寻他千百度，蓦然回首，那人正在学 PHP。